缅甸发生大地震，就安尼死一礼拜过去啊。根据缅甸军政府上最新的数据，因讲死亡人数增加到3145个人，也若有4589个人受伤，221个人失踪。不过，军政府的领导人敏昂莱离开缅甸，去到泰国参加南亚国家的区域峰会，和几多名领袖为着这地震罹难者默哀1分钟。根据缅甸军政府因表示讲，领导人会伫这会议当中讲到地震情形，而且安怎和国际合作来进行救灾甲复原。搜救队人员真细腻，甲遗体对缅甸曼德勒倒去旅馆运出。其实这位也是咱个4林翁仔某公益基金会成员之一，林太太遗体原等待运出。位伫曼德勒的护士相关伫强烈地震时倒去，救援人员继续伫内底一直找一直挖，也毋过估计也有30位牺牲的遗体依然待伫内底。现场状况，和救援队长讲真想要哭。ဒီမှာခံမှန်းကြီးတော့2၀ 30တော့တရားမလို့ဖြစ်နေ။ကျွန်တော်လည်းငိုတော့ငိုနေတာပေါ့ဗျာ။ဒီမှာလည်းဓာတ်ပေါ်ကြီးထုံနေရတယ်ဆိုတော့ကိုယ်လည်းခေါင်းဆောင်တယောက်ဆိုတော့အားတင်းနေတာ။缅甸强烈地震一礼拜啊，根据缅甸军政府上新公布数据，死亡人数增加到3145人，另外有4589人受伤，也有221人失踪。联合国更加估计有300万人沦罪灾民流离失所。The earthquake has supercharged the suffering, with the monsoon season just around the corner. We need rapid action on several fronts. I appeal in particular to the international community to immediately step up vitally needed funding to match the scale of this crisis. 联合国宣布派遣官员到缅甸，并且呼吁国际社会加强对缅甸提供援助。不过，伫这时阵，军政府领导人敏昂莱离开缅甸，真罕会到泰国参加南亚国家的区域峰会，也因此遭受批评。伫主人泰国总理贝东丹主持的敏昂莱甲各国领袖为强烈地震罹难者默哀1分钟。根据缅甸军政府讲，敏昂莱会甲与会领袖讨论缅甸地震的情况，以及安怎甲国际社会来合作，有效进行救灾甲复原。记者综合报道。